太少了两块起推，谢谢老板。我力气大要很多才干活，这些是不可能干活了，不干不干，还差太多了。哦呦，这东西呆得很，没见过这么小气的老板。小气鬼、吝啬鬼、咸鱼鬼，滚滚滚滚一边去。我也要狠毒，两块钱都不够塞牙缝，就这几块钱都不够我的娃买棒棒糖。老板，给出你的诚意来，都是些零钱，没啥调用。你把我娃摔了一跤，我更不想干活了，大票子也没用。这个是什么鬼？这又不是黄金，拿它来啥调用？这整组肯定是假的，老板不可能那么慷慨大方。哎呦我的妈！